狗女儿离开之后，我跟我老婆一直走不出狗女儿的伤痛，到现在还会，我们会轮流哭。那个教练一放手的时候，我都想说，没差，最糟就是去跟她见面了。我觉得在我工作上，其实很多不懂的也都问嘉哥，然后嘉哥也都会很真的是很用心的开导我。我觉得他就是有点像我的哥哥，有点像我的师父。就也不要也不用这样。真的啦，真的啦，因为我很多其实我一开始不太会讲话，也不太会主持。尤其我跟他出去，这次真的体验到，就以前我在他这年纪的时候，因为我们大概差了八岁嘛。然后我在这年纪的时候，我们公司带我出外景的时候，工作人员都会说：“哎，我好像带一头拉布拉多出外景哦。”就所以你说我很像，所以这次我终于知道什么是带头拉布拉多。当时我出国菲律宾的时候，我出国钱就长茧了，所以我其实声带很不舒服，也不能讲话。所以我整个过程其实能休息我就尽量休息。可他就是很有热忱，去拍每个地方，揪我去探索，然后揪我健身，然后就真的很像一头拉布拉多。他差一点手指头断掉，我们前面要去砍椰子。对，然后刀超利，真的，我当下顾喉咙已经快累死了。然后我们的翻译大哥有时候可能有些太多那个不同方言，然后他会不知道怎么翻。就我光顾这两个，我已经自顾不暇，我只跟他说小心，那刀很利哦。就啊一个嗨一削，然后那个好险有戴手套，手套整个裂掉，然后就一断，真的还好戴手套哎。我那时候就这边整个被砍进去，还好是因为有手套稍微挡了一下，不然我应该是直接一半，直接一半。我出去前，我先跟制作单位说，我老婆不准我搭这个事。对，然后因为她觉得没必要让自己往死里去做这个事嘛，所以她跟我说，热气球、轻航机这种都不准搭。但是你都搭了。等一下，没有热气球，不要害我。是因为到那里，因为轻航机那个当地的氛围，然后第一天到，我们太开心了。然后我也评估了，他的确那些合法的啊，还有那些安全措施啊，都有做到。我现在来是有点泛泪那种，因为你会觉得好险没事，都是回去完蛋了。我两年前狗狗走之后，我就很多愁善感，所以那时候因为狗狗要棉花糖嘛，白狐狸波美，所以在靠云很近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我离它很近，所以我流泪是有一点这个原因。那个教练一放手的时候，我都想说，没差，最糟就是去跟他见面了。我是这样，我真心的，我真的这样想，就是最糟爸爸来见你这样。那当然还是要活着回去照顾妻小。对，狗女儿离开之后，我跟我老婆一直走不出狗女儿的伤痛。然后因为我们都知道，比如说我女儿现在很可爱，可是我们常常就是会晚上会抱着哭，就说啊，小麦芽今天好可爱哦。但她不是棉花糖。因为狗狗跟人真的不一样，我们还是会有那个遗憾在，对，然后所以现在就变成说慢慢的转移吧，慢慢把那个对大女儿的那种爱，然后转到跟女儿的相处，一点一滴咯，到现在还会，我们会轮流哭，晚上自己想到某些事情，因为我那时候，那我第一次养的狗吧，然后所以我带它做了很多事，所以每次去什么地方都有影子啦，我在每个地方不知道怎么入睡的时候，我就一直想着当年跟棉花糖在一起的时候会唱的一首歌，然后唱一唱我就睡着，就抱着我头部，就抱着，就是会，就是蛮多走不出来啊。